快乐正上头。本节目由一口春福茶香倍儿足的统一春福无糖茶独家冠名播出。vivo 实况不用 P， 快乐全在 Life 里。本节目由 vivo S30系列联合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全球销量第1的飞鹤奶粉特约赞助播出。首款定制大脑营养，聪明宝宝喝飞鹤。就算是个路人甲，仙女也要翻身的。浪花飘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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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飘，谁不是个路人甲？谁又有资格评价？任他吧吧吧吧吧吧吧啦啦。努力奋斗。闪亮登场。吨吨吨，快乐正上头！感谢一口春福茶香倍儿足的统一春福无糖茶独家冠名播出。vivo 实况不用 P， 快乐全在 Life 里。感谢 vivo S30系列联合赞助播出。感谢全球销量第1的飞鹤奶粉特约赞助播出。首款定制大脑营养，聪明宝宝喝飞鹤，想咋地就咋地，去哪儿都能叫滴滴。感谢陪你去往每一种生活的滴滴出行赞助播出。有问题找夸克 AI 帮忙多欢乐。感谢2亿人的 AI 全能助手夸克赞助播出。拉开乐宝放开玩 ，Why not？ 感谢年轻潮流有态度的乐宝啤酒行业赞助播出。加入爱奇艺 VIP 会员，每周5、周6、12点，会员抢先看单口喜剧的硬核对决。上微博搜索喜剧之王单口季，一起喜笑一下。本场要对决的2支队伍，生日快乐队、刚好相遇队。我那年才18岁，没毕业，没工作，没车没房，有一块自己的墓地。我觉得人的一生很长，不应该18岁那年就找到人生的目的。我葬礼也办了，我就可以买墓地了。咱不应该先买墓地再办葬礼？阿姨说：“哎呦，我哪干得着你的活啊？”哎呦，我说您别说啊，差不多。我在单位伺候领导，您在家照顾孩子，没事儿呢哄哄他，有事儿给他擦屁股。谢谢，成功晋级。你就感觉上帝为我关上一扇门的同时，给我开了一箱酒。我们可以找机会喝一下。3胎这个事儿啊，不应该只鼓励年轻人了，也把他们拉入到这个阵营来。口号我都想好了，就叫与其催自己的孩子生，不如生出自己的孩子。小佳成功晋级，巅峰对决，队长之战。关羽在城外叫嚣，谁敢一战，落将愿意前往。好，下一个镜头就关羽提着我的手机回去了。你长得哪像猿人啊？你是猴，我是猿。猿猴一家亲。说我跳舞有口音，那是山东的，山东淄博的。我觉得唐佳玉是大美女，怎么感觉我娘家来人了一样啦？支持你！恭喜唐佳玉成功晋级，不服单挑赛的下半场精彩继续。欢迎各位，欢迎回到统一春福喜剧之王单口季不服单挑赛的下半场，欢迎大家！吨吨吨，快乐正上头！感谢一口春福茶香倍儿足的统一春福无糖茶独家冠名播出。现场的观众朋友，你们快乐吗？快乐你就 vivo Live， 感谢 Live Photo 神器 vivo S30系列联合赞助播出。飞鹤滋养小脑瓜，脑力体力两手抓。感谢全球销量第1、聪明宝宝都爱喝的飞鹤奶粉赞助播出。对决还要继续，我们看一看接下来要出场的是哪2位朋友。有请宋万博、张彩玲2位一步对战区。这2位都是第一次来到喜剧之王单口季的舞台，但是熟悉脱口秀的朋友对他们都不陌生。首先要登场的这一位，上一轮就勇敢地向自己的老朋友小鹿发起了挑战，而今年恰好也是他讲脱口秀的第10年了。欢迎单口老兵宋万博。大家好，我是宋万博。我来自河南啊，我打小生活在村里啊。我们那儿教育资源不太发达，老师的水平也不高。我上小学的时候，一个教2年级的老师学历只有3年级。数学老师教数学不是因为数学好，是因为他老念错别字，教不了语文。他给我们讲应用题，说这个骨缸它有2个水管放水，浴缸。
学历最高的人是我们校长，初中学历。他是我们校里唯一一个会解2元一次方程的人，就这都人称小华罗庚。我们数学老师叫他小华罗康。我爸一直担心我的前途，在我读3年级的时候，把我转到了城里的小学。本意是好的，但我有点跟不上班了。我记得刚进班级，那个数学老师布置了一个作业，让我们这些小学生呢，从1加2加3一直加到100。这道题大家都听过，都知道高斯的故事，知道有一种更为方便的算法。但问题是我当时不知道，我是硬着头皮算完的。一边算一边心里在想，今天这个作业量怎么这么大呢？这道题答案是5050，我算到了6000多。关键是我才加到75，算到后半夜我都困了。我妈都看我可怜了，说要不我帮你一起算。问题是她也不知道高斯的故事。我从1加到100，她从100往回加，俩人一对，结果不一样。我说要不用你的数吧，你的数看着小一点，我算的没有一个低于1万的。第2天交了作业，我们数学老师就问：“哎，同学们，昨天那个题算出来了吧？”答案是，一群小孩异口同声：5050。只有我一个人7832。所有的学生都老师也啊，只有我只有我对了吗？我说我错了，太丢人了。但我没有气馁，我就想起一个鸡汤小故事激励自己。就是说，爱因斯坦小的时候，老师让每个学生都坐一个小板凳。爱因斯坦做的最差，老师把他的作品放讲桌上说：“世界上还有比这个更差的小板凳吗？”爱因斯坦说：“有。”当场拿出来俩更差的，说：“虽然那个很差呀，但已经是我做的最好的了。这还有2个更差的没给你呢。”一想到这儿，我就想说：“老师啊，虽然7832是个错误答案，已经是我算的最正确的了。那还有2个1万多没给你呢。”老师说：“把你家长叫过来吧。”我说：“这就是我家长算的。”我爸就有点恐惧，他给我制定了一些学习计划。第一就是阻断社交，周末就别出去玩了。赶上周末有人往我家打电话说：“喂，宋万博在家吗？”我爸一接说：“他死了。”我还在旁边站着呢，就听到对面小朋友哭成一片。然后周一又看到整整齐齐的我。我会在每个周末死去，又会在每个周一醒来。周一就是我的复活节。小伙伴一看见看见彩蛋了。我爸还有一个计划，就不要看电视了。好不容易放假看一回那个葫芦娃，有一个我特别喜欢的角色穿山甲死了。我在那抹眼泪，我爸看见了，那穿山甲是你爹呀？你爹死了，你这么哭吗？我说爸，你这么说多不吉利啊！再说我哭不哭，你那会儿也不知道啊。我爸也有自己的爱好，他喜欢看电视，他一直在追一个团综《水浒传》。《水浒传》是我爸眼里最好的电视剧，经常拉我一起看。对，我不能看葫芦娃，但可以看《水浒传》。有一回演到林冲死了，我爸哭了，还背过脸儿，怕我看见嘲笑他。我当然会了，因为那一刻我就想起了穿山甲，我要报一箭之仇。但毕竟我们俩是父子，我也不方便说那句话了。爸，林冲是你爹呀。但我又想说，我只能拐弯抹角的说，我说爸，林冲死了，咱哭啥呀？咱们家姓宋啊。宋江死了，咱再哭啊！好歹咱本家呀，你哭了也算祭祖了。这个梗在我们河南是要天打雷劈的，全国最传统的省份之一，仅次于山东。我们家要是山东的，我讲这个真的会被我爸打死，因为宋江就是山东人。但我爸对我都这么努力了，我学习成绩也不好，因为我没有努力。我知道，如果我好好学习，我爸肯定很高兴，但我不想让他高兴，我想气他。
但为了我的前途，我还是得学习。我就想，我权衡之下，我说我学一点儿，我一会儿学一会儿不学，我爸就一会儿高兴一会儿不高兴。他现在有双向情感障碍。最后从小学读到了初中，读到高中，还是参加完高考。高考完事之后，我爸问我，你估分估多少啊？我说你让我妈估吧，我估的没有一个低于1万的。当然，我最后是上了大学，它不是什么名校，不是211、985，就是我们平顶山市的平顶山学院。但我很知足，因为毕竟我的学历已经超越了当初的校长。如果你的起点足够低，那半山腰就是你的封顶，更何况平顶山，它只有顶没有峰，所以我也算是毕业于顶级院校。今天就说到这里，感谢各位，我是宋万博。谢谢宋万博的表演。喜欢他刚刚这段表演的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投票倒计时最后3秒钟，请锁票。掌声再给宋万博。谢谢各位。其实是比较少，也是少拿出来跟大家探讨的这种所谓父子之间关系的一些话题，是不是？对对对。伯伯写东西一直有一种文学感，他好像并不是在刻意的去逗你笑，一直在有一种描述一个整个作品的感觉。他是那个《写人奇妙夜》的创作指导啊。哦，您还记得？哦，对对。很明显，你没太花什么心思指导我们。您说10年了脱口秀的经验是吧？对对对。他特别结实，所有的语法呀，所有的那什么都特别结实啊，就是一个特别专业的那种作者那个感觉。宋老师还是要指点他们啊，谢谢。有些也是我们在联系，有些朋友在那边，对吧？听着这么客套啊，就是有什么事再联系。我觉得伯伯所有的东西都非常的生动，就是画面感是很强的，就我觉得他非常的流畅，也非常的完整，但我会觉得稍微有点赶。是因为我一上台还是没有彻底放开，我是到后半段我才开始慢慢越讲越舒展，前面是有点赶。对，我应该在开头稍微放一放的，到中间才意识到，但是意识到就已经过去了。对。就还是没有太适应我们这个线上的这个舞台。我不知道还是我 ADHD 怎么着，我就第一次上台的时候，感觉好多信息从我脑海里涌过来，我听不清你们在说什么，也看不清你们的长相。我现在刚刚适应这种。是，我觉得您的舞台经验肯定能很快的适应，而且我也觉得这一篇较于上一篇，我会更喜欢这一篇，因为我们问那个佩岑姐姐，她上一篇说自己长得像明道，您觉得像？阮经天，伯伯。台湾省2大帅哥强势登陆河南，蛮像的。你看那个眉毛，那是一个虚构作品吗？那是一个写实作品，不是。我刚都一直觉得是阮经天本人在讲脱口秀给我们听啊。我一直觉得伯伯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人，他给专场起名字都很有意思。他这个现在在演的专场叫《车窗与山海》，上一个叫《天生非此梦》。我一共有4个专场，就是《车窗与山海》嘛，因为我们经常要坐火车或者坐飞机，能够通过窗户看到外面的景色和人，然后上一个《天生非死》，它是一本书的名字，就是讲家庭教育对孩子的影响，上面还有一个叫《看那这人》。那也是一个典故，反正就是一点文青的爱好吧。伯伯就是一路很扎实，可能你们没有在节目上太多看到他这种表演或者怎么样，但是他真的是，反正比我入行还要早的演员，确实是。那我也最后再嘱咐一句，伯伯，其实1加到100算错了，老师不应该叫你的家长，而是应该给你推荐飞鹤奶粉，毕竟聪明宝宝喝飞鹤。高斯是早会，爱因斯坦是晚会，而喝飞鹤的宝宝超会。那伯伯也是拿到了气氛组的4票满票，请你先返回对战区休息。谢谢。我们接下来要登场的这位朋友，时隔一段时间又回到了脱口秀的舞台，掌声有请张彩玲。大家好，我是彩玲。我
以前说过，我就谈过1次恋爱。今天我把话说全，虽然我谈过的恋爱屈指可数，但我追过的男人不计其数。上学的时候，我吸引男生注意力的主要手段是模仿电视剧。当时《还珠格格》热播，香妃娘娘以香为美，我就想模仿。但是我家没有香水，最香的东西是洗发水。运动会那天，我在头上涂了好多洗发水，结果拔河的时候，天降大雨，全都是泡沫。我怀疑那天我们班输了跟我有关系，因为绳子滑，抓不住，香妃没学成，成了华妃。我又看了一个台湾偶像剧，是艾拉和吴尊演的，你们看过吗？啊，那里艾拉是个假小子，然后男主很爱她。我雷厉风行，剪了短发，穿男装，穿球鞋，说话声音压得特别粗。2周过去了，没有人追我，但是全校都在传我要去当兵。从拔河的情况来看，应该是个炮兵。我还模仿偶像剧女主给男生叠千纸鹤，然后把最想对他说的话写在千纸鹤里。我给我喜欢男生叠了上百个千纸鹤，里边全都是我熬着夜红着眼给他写下的高考考点。老师没收这1罐千纸鹤的时候都感动了，多少年后还跟那男生说，当年你但凡跟张彩玲早练一点儿，都能考上个3本。但是我喜欢男生说他喜欢偶像剧里那种柔柔弱弱、乖巧可爱，尤其是那种蠢蠢笨笨的，我就开始装。从那以后，他在问我这题怎么做，我都说这题第1步应该这么做，第2步人家就不会了啦。其实人家全会。考试考好了也不敢给他看成绩，生怕被他发现。我表面在装傻白甜，私底下可是数理化全来。文史哲也沾，学的可花了。我俩进入了暧昧期，我寻思得加快点速度。当时学校有一个数学竞赛，问我去不去，我说我不去，我要去看我哥哥打篮球。那天篮球比赛我做足了功课，要把女生乖巧柔弱的得分点集中呈现。我坐在篮球场旁边，手里拿着给他准备的饮料，身上披着他刚脱下来的校服，袖子里还藏着一个随时可以检查刘海的小镜子，的同时还在给他织围脖，的同时还在装自己肚子疼很虚弱，的同时还在给哥加油。那天给我手忙的呀，肚子疼织围脖，弄刘海加油，肚子疼织围脖，弄刘海加油。裁判都震惊了，说这学校挺好，比赛还配了一个聋哑解说员。后来我发现我们班那天参加数学比赛的同学获了奖，可以申请高考加分，给我后悔的呀。我就在想，我为啥一直在装弱，就是因为这些剧给我洗脑，让我永远在幻想被一个男人征服，就是被征服。好像我出生没有别的目的，就是被征服。我出生应该就唱着就这样被你征服出生，然后医生剪断我脐带，我说你切断我所有退路。哎，这些剧到底是怎么给我洗的脑？那天我回家一打开电视，正好是一场经典的偶像剧征服大戏——强吻。前1秒钟俩人还在吵架，突然男主就把女主怼在墙上就强吻。女主前边还在拼命挣扎，突然就放弃抵抗了，就那手永远。男主的嘴里是有电棍吗？霸总的嘴要是这么好用，还要警察干啥呀？巴黎街头发生暴乱，警方都不出动警力。就派这几个霸总：龙傲天、顾北辰、道明寺，把这个局面给我稳住。那
以后我也不装弱了，而且长大之后我特别怕别人觉得我弱。然后前几年我怀着孕参加了一个节目《奇葩说》，当时所有人都在照顾我，从导演到演员见着我都会扶着我一只手，让我缓缓往前走，也不知道是有喜还是慈禧。我只是怀孕，我又不是黑灯。而且不管是黑灯还是怀孕，其实都不用那么服，除非黑灯怀孕了。那不服不行。比赛开始了，我的队友还跟节目组说今天情况特殊，我们当然都是正常站着辩论，但是彩玲是坐辩。但是辩论这东西，它坐辩根本就使不上劲儿。他们也是好心，就是怕我万一有啥意外再生在台上，我站起来给我摁下去，我站起来给我摁下去。我想告诉他们，就这个动作啊，最容易生出来。我往那儿一坐，手里拿着水，这手摸着肚子，然后给别人加油。我觉得场面怎么似曾相识了呢？我怎么又回到那篮球场了呢？出走半生，归来仍是聋哑解说员。我说不行，我是来比赛的，我要站起来。我那天站起来跑到场中间一顿输出，其实那天我表现还挺好的。当时看着观众给我投票的投票器一盏一盏亮起来，我才知道什么是我最需要的。那天挺着儿子比赛，赢的也是铤而走险。当时我灵魂出窍回到篮球场了，我好心疼那个17岁坐在篮球场旁边手忙脚乱给别人加油的小姑娘。我想跟她说，你没做错什么，你只是那个时候还不知道，你更应该为了自己站在赛场上。谢谢大家，我是彩玲。谢谢彩玲的表演。喜欢她这段表演的观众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她投票。投票倒计时，最后3秒钟，请锁票。再次谢谢彩玲。哎，我们先聊一个小的变化，你是不是之前都是用这个手拿的麦克风？你说这麦放的也是挺烦人，主要是我要有一些肢体动作，然后我怕那个麦我还得夹这儿。那你觉得哪个更舒适？在那演的过程中，我从来没尝试过这种麦，但是我感觉带这种麦有点奇葩说的感觉了，就对方别人你嚓。看到这个我就想起原来豆豆也是用这个麦克风，但是自从他开始带上那个之后就至少解锁了一种表演上的新的可能性，也更加游刃有余。当然你们2个人会非常不一样，但我想也许也是一种可能性。是。那咱们问问马老师吧，这也是奇葩说的老朋友了啊。是彩玲是我们印象最深刻的选手之一。我对彩玲有点恶趣味，就是我特别喜欢听她骂人。就是他说到那个警察嘴里电棍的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对，是这个意思。被电棍击中。我觉得彩玲还没有骂够，然后就是还没有就还可以更那什么，所以我期待你能够走得更远，然后有更多你自己特别有你自己特点的那些输出能带给我们。谢谢彩玲，辛苦了哈。其实我想要分享一下，就是我今天从第一场录制到现在的感觉，就是我看到好多不同年龄阶段的人为了这个舞台在努力。但我是想问你，是什么让你想要再回到这个舞台上？那次比赛说的是很多家庭中的趣事，然后这1-2年开始有更多其他的想说的，包括这一场就是我特别想跟女儿说的。因为你刚刚讲的内容，其实我都有共情到。我们追的偶像剧应该是差不多的时段。我也曾经想要傻白甜，但我只学到傻。可是我很高兴你重新回到舞台，因为你让我们看到，就是任何的时候你都有重新再出发的力量。然后只要你热爱那件事情，你站在舞台上，你就是发光的。所以女儿看到你就闪闪发光的，很有力量的妈妈。
我刚才听彩玲分享的时候，我有很多的感慨啊。我有第一个感受就是每个人的成长路线可能是不一样的。上一场你还在讲你的家庭故事，到这一场讲你自己，所以我就会觉得我们每个人的成长之路，它就是有快有慢，有先有后。有的人先家庭再自己，有的人先自己再家庭。像房主任，他可能人生的前50年都是在那个家里被困住，然后最后活出了自己。所以我觉得也没有关系，好像走哪一条路都可以，最终我们都会回归到我们自己身上，明白我们的人生是一条爱自己的独立之路。所以我觉得在这条路上能够听到你的分享，能够看到你的成长，是一件特别幸福的事情。谢谢你分享这些给大家。我可能想说的就是，如果我当年那个状态是就是爱一个人，我觉得我不会有任何的后悔，也不会在这儿吐槽这件事儿。我真正想当时表达的是，那个是个非常激情的爱，是被洗脑了对，的，就被洗脑了之后，永远觉得我得弱下来，我得崇拜他，我得被征服。但实际上咱们根本就不弱。我是觉得彩玲姐是一个特别柔软的人，就因为刚才其实里头您说的最狠的那梗，不是说也是骂偶像剧吗？说那霸总嘴里有那个电棍吧，您也没说那爱的人有电棍，对吧？我是觉得您其实是有一种青春无悔的那种感觉，就是其实您在回忆自己年轻时候这点事儿吧，哪怕就现在，我觉得哎呀，当时真没必要，但是一想，哎，反正也都过去，以后我就要再做自己，我不会再被别人 PUA， 是吧？我觉得就是还是老师们刚说，什么时候出发都不晚啊，对，所以特别好，一直向前就最好，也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也恭喜彩玲拿到了气氛组的4票满票，我们把宋万博也请回舞台中央。同意起跑线，那么现场的观众会给2位怎样的结果呢？请看大屏幕。彩玲的这个段子在我们这个小组里边是最有竞争力的，是可以去打任何一个队的任何一个人的。伯伯越来越稳当了，我为伯伯感到开心，能看到他身上好像又强了一点。恭喜张彩玲187票成功晋级，请前往晋级区。我对郭麒麟老师给我的点评，我觉得特别感动，因为他其实我觉得郭麒麟老师他那个脑袋真的是太敏锐了，太敏感了。他说我青春无悔这个事儿，好的，我真正想批判的就是当时我以为以及别人告诉我的那种审美，然后希望男生觉得我笨笨的，我只是在吐槽这一点。然后我觉得郭麒麟老师完全懂了我。博博173票，其实也是很优秀的成绩了。根据规则要暂时先前往待定区。那走之前还有什么要跟大家说的吗？因为是从业10年吧，怎么说呢？来这儿有2个理由，一呢确实是想挣钱，第二个呢就是我有时候会感觉在台下在线下演有一种麻木的感觉，就是你演炸了也没有很开心，演冷了你也不怎么难过。来这儿我反而会喜欢甚至怀念这种紧张感。我觉得又找回了刚开始上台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10年之后还可以再重新出发。谢谢博博，喜欢他的朋友也可以去线下去看看他的世界。拜拜，一会儿见吧，一会儿见吧。他最后那一段话我还是很感慨。郭麒麟他爸跟我讲过，就是无论他们对舞台有多么熟悉，其实上台之前那个兴奋、手心出汗。还是特别令人着迷的，所以我觉得宋万博能够，现在下决心重新找回这种刺激，我觉得值得佩服，特别好。哎呦，那我博哥算是撑住了，那子妍姐没了，子妍姐没了 ，OK， 不一定啊，稳走了啊，稳走，对，刚刚因为博博173，线儿在博博这儿，对，下一个如果比博博多，博博就走，比赛继续，那么要迎来这个挑战的是哪3位朋友呢？请看大屏幕。我们请小北、黄颖、大老王前往对战区，都是大家很熟悉的面孔了。
北子就不多说了，这是从脱口秀大会第2季开始陪伴大家的老朋友。那老王也是去年的选手，这个泪洒现场。别哭。庞颖是今年第1次来到《喜剧之王》单口季的舞台上，但我相信很多朋友对你也并不陌生了。第1位朋友马上就要登场了，就是大家最熟悉的那张面孔，我们掌声有请小北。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北。太棒了，朋友们！知道现在几点了吗？凌晨2点啊，凌晨2点啊，很嗨哈。好巧不巧，去年呢，我有一轮次也是凌晨2点上台，当时非常困啊，非常困，不仅我很累，观众也很累。我记得我当时在舞台上表演呢，然后搞笑呢，在这幽默呢，我余光一瞟，第1排有观众眼睛已经闭上了，我当时特别想给他个大嘴巴子，我说大哥你醒一醒啊，一会儿还投票呢，你还把眼睛闭上了，黑灯还没闭眼睛呢。我闭上了，你没看见。哎，确实也是录了好几年节目了，有种感受，朋友们，我感觉每次录这种节目都很考验人性，真的。一般都是这种 PK 环节嘛，啊，每次 PK 的时候我心情都很复杂，就是每次 PK 我那个人在前面讲的时候，每次讲的好笑吧，我笑不出来；每次讲的不好笑吧，我怕自己笑太大声，你知道吧？朋友们，录节目一定要做好表情管理，真的啊！去年录完之后，我回家看了一遍节目啊，当时有个选手在上面表演的时候，切到了个付航的镜头，付航当时比较严肃嘛，就面无表情地看这个演员，当时飘起个弹幕说：“付航的底色好悲凉啊。”有一次刘洋在上面表演，我也是面无表情地看着他，飘起个弹幕说：“小北有啥不服的啊？”朋友们，我也悲凉啊！你们可能不了解我内核也是悲剧，你知道吧？我真是服了。每次录这种节目，主持人也特别欠。每次一个人表演完之后，然后说那个谁不服啊 ，PK 一下，梆梆梆站几个人，主持人特别欠。主持人要 Q 一个问题：你今天为什么选择这位选手 PK 呢？大家就开始编一些莫名其妙的理由，因为我们都是北京的演员。因为我们都是中年人。我说你怎么不说你们都是右手使筷子呢？就没人说实话吗？你这站说实话不就完了吗？你今天为什么选择他？直接站来说，因为我觉得他不好笑。我觉得我能赢。他就是之前几年上过几年节目，有点观众缘什么的。当时终于明白为什么这么多人 PK 我了。而且演员每次参加这个节目都很体面，每次这种 PK 结束，赢的人、输的人站在台上，赢的人都很体面。每次赢的要帮输的人找补2句。每次一比完，赢的人在旁边说：“其实他线下是个特别好的演员。”这段我看过，其实线下演出特别炸。今天可能是因为紧张嘛，没有表现好。希望大家多多去线下支持他，多去线下看他。我当时坐旁边，朋友们，我心想，可不得去线下看的吗？线上撩路，不被你这个王八蛋堵死了吗？而且都输成那样，谁想去线下看他呀？不都想看你吗？我就没有见过哪个观众脑回路特别惊奇的。看完一个综艺之后，在那想，哎呀，与其线下看看呼兰，不如试一试姜子浩呢。朋友们，姜子浩是个特别难找的案例，有名气不搞笑。不是你们是不是觉得我太刻薄了？你知道吗？其实没有，我跟姜子浩私底下是特别好的朋友，你知道吗？真的，他那段我看过，其实线下演出特别炸，你知道吧？希望大家多多去线下支持他的粤语专场，好吧？其实身边的人，有些朋友总有人劝我，他说：“小北，你录节目的时候 real 一点。”他说：“真实的人很招人喜欢。”我说 real 是什么样子？他说 real 的人就是你开心的时候就有什么想法都说出来，你开心的时候开心，难过难过，生气的时候你就骂。我说那不就是翟佳宁吗？
我说这种人也不是很招人喜欢吧？啊，我朋友说，哎呀，小北也不全是。我说这不就是观众喜欢的活人感吗？他多有活人感，我看很多网友让他去死一死呢。大家小时候都看过一个这个童话故事，叫做《皇帝的新装》啊，告诉大家做人要诚实。其实我长大之后又看了一遍啊，上班之后我其实特别能共情那些哄骗皇帝的大臣，我觉得他们太不容易了啊！项目做得好好的，都快结束了，突然路边来个小孩说：“我觉得这个项目有问题。”我当时大臣我都气死了，我说有啥问题啊？领导满意，进程顺利。我说就你聪明，就你明白，难道我们这帮人不知道这个项目在裸奔吗？我之前也接过一些台前的工作啊，就是给一些歌手比比划划、评头论足，有点像现在的气氛组，就是。然后当时呢，一个歌手表演的是自己的一个原创曲目啊，然后唱一会儿就忘词儿了。当时我心想，我这不好好的 real 你啊，你一会儿在台上站好，我必让你下不来台啊。但是当他表演完结束之后啊，所有的导师和明星都在安慰他、鼓励他。我说不对呀，我说这哥们儿身上有点东西啊，他身上有皇帝的新装啊。我当时脑海中跟走马灯一样，你知道吧？走过了好多前辈的身影，什么柯以敏啊、丁太升啊。我说我不能步他们的后尘啊，别最后整的活人感有了，活没了，你知道吗？但我心想这不行，我说你们几个从我脑海中出去，何炅、汪涵进来。当时我就这么评价的，我说哥们儿，我觉得你这个说唱真不错，很有态度，我很喜欢，我尤其喜欢中间那段留白。朋友们，说实话，我觉得这2年这个网上特别喜欢劝大家 real 啊。去年经常在一个网上看一个标题，就是说什么00后整顿职场，写的内容大差不差，说这个00后在这职场里干得不开心不舒服，就骂领导一顿，说老子不干了，然后就走了。但是我看完，我觉得确实挺过瘾的。后续呢？后续你怎么不写了？00后整顿职场，回去之后被房东整顿，吃糠咽菜睡桥洞，然后被城管整顿。到了那个桥洞那儿碰到很多大爷，问大爷你们是怎么来这儿的？大爷说，哎呀，小伙子，我们是90年代整顿职场那帮人啊。年轻人，咱们就先别聊什么整顿职场了，聊聊明天去哪儿整顿饭吃啊。我觉得这帮写文章的人特别坏，天天鼓励00后整顿职场，骂领导。我说你为啥不骂呀？啊，是因为你有家庭吗？这帮人真的特别欠。这帮人是哪种人？朋友们，这帮人特别像在职场里，但凡你干得不舒服，有个人在你耳边说，这你能忍？这要我忍不了，咬他啊！朋友们，最后我想说 ，real 的事儿啊，就让我们脱口秀演员干就可以了。我呢就不劝大家在职场 real 了，我祝大家在职场 rich。谢谢大家，我是小北，谢谢。小北，谢谢小北的留言，谢谢。投票倒计时，3、2、1，请锁票。谢谢小北。哎呀，老是说小北适合开场，老让小北开场，你们不知道他更适合夜场。对，我在熟悉的领域啊，比较自如。大林，就刚才他说这边的那句话，你能忍？哥您忍不了，咱非得把线上道给他堵死了。特别喜欢这个状态，平等的撞死所有人。对，因为写这个稿子要给好多人道歉哦。但是大家听的其实很过瘾，尤其我真实话实说，又像是重新给大家开了一遍场子一样。我反正特别精神现在。我特别喜欢，我觉得我是这么多年听你这么多脱口秀最好的一次。真的，你之前太温和了，你就应该走这个嘲讽路线，刀刀见血。你看你把小鹿说的。真是我也是，我是打认识他到现在。也是我看最好的一次表现，真的，谢谢。不要当快乐小狗，要当疯狗。我老觉得就是说成这样，一般都是回光返照的那，就是最后就是爱谁谁吧，就是那种感觉。但是我觉得如果这是你的风格，那就说明你能一直照着，这也挺好的。你试试吧。你们被撞击过的，你们说看，小鹿。
我们习惯了，其实他平时挺没有礼貌的一个人。我其实平常就没礼貌，我就一般就先没礼貌，然后再道歉，这样我说对不起。我觉得今天真的是小北火力全开的一场。他这个我在开放麦听过的时候就觉得非常好笑。那天笑雷晚上整顿饭吃。别整顿职场了，是去哪儿整顿饭吃？对，我就觉得这个其实很现实，就是我感觉小北他开始愿意暴露他的思考给大家了。他原来原来没有思考，原来暴露小脑。这舞台给我逼成思考暴露狂了，我这怎么办呀？原来只暴露快乐，哎。你们知道小北隐藏这个复杂的思绪这么多年多辛苦啊？对。付航刚才那个扫射面里有你吗？那个王八蛋是不是我啊？悲凉是你，悲凉是你。好的脱口秀都是大家都会想，哎，这不会说的是我吧？我们好像都说过类似的话，好像的确是。这你能忍？这我忍得了。看到没有，特别厉害。就是我第一次发现小北站在舞台上边，跟他现实生活里边有70%到80%左右的接近。之前他在舞台上和他在现实生活里边是完全感觉没有那么贴合，但是这次我感觉是越来越像真实的你了，特别为你开心，小北老师。而且你让咱们在这个2点23分所有人嗨起来，你是今天晚上的 Party King。而这话题也特别好，其实就是跟他表演状态非常一致。讲到这个 real， 那最后请教一下佩岑姐。被你模仿也好好玩哦，你可以骂我们4个，再骂一下吗？我说实话，里面那个什么对那个选手评头论足那个什么指3道4，我觉得我都是硬加的，因为我觉得能来我们节目组的，朋友们，不是，能来的都一般，导师还得我来当，这样行了吧？是怎么办呀？我刚刚下意识的说我是主持人，我是不是应该替小北挽尊2句？但我耳边又回荡起了“王八蛋”3个字儿。我说算了，去你的吧，去休息吧，不容易，休息吧。谢谢小北，谢谢小北，也拿到了满票。那么接下来要上场的这位朋友，去年也是泪洒现场啊！哎呀，我们西单的32强啊，掌声有请大老王。